第二十七题，俊伟搬运相同质量的砖块至楼顶，第一次费时十秒，第二次费时十五秒，第三次费时二十秒，则对砖块的功率以哪一次最大？我们晓得所谓的功率就是花多少时间做的功有多少，因为我们搬相同的砖块到相同的楼顶，所以我们的做功是一样的。所以如果花的时间越小，我们的功率就会越大。我们第一次费时十秒，花的时间最少，所以我们的功率最大。因此第二十七题问我们说，则对砖块的功率以哪一次最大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第一次。